各位老铁看一下这台空调是不是装错了？内机装在阳台的，我们看一下对面的房子。外机的话装在房间的，我们去房间看一下。这边是房间的门，这里是阳台的门啊，窗户。今天的话，我们来安装一台空调。没来之前的话，主家电话沟通说他这个空调的话没有制热功能，是单冷的。我问他，我说如果你需要制热，我可不可以把内机装在外面，外机装在里面？他说只要你能制热就 OK。那我外机的话就装在这里。现在就开始安装。空调挂板、划线、定位、打孔安装，划线，冲击站打孔，有3公分就够了，打太深也没有用。6厘的站头，胶粒的话也叫膨胀胶，固定挂板，上自贡螺丝。就我这边是一个人安装空调，挂内机。内机的话就已经挂好了。外机支架的话已经打好了，现在的话上机。外机已经装好了，机脚螺丝也上了啊。下一步的话就是接藤管接电线、抽真空、开铁种、试机，开始接管先把藤拉子锁好锁好以后再把小管藤拉子锁好。边锁边摇，锁不动以后，等它活动满数开始锁。大管锁紧以后锁小管。打开以后接压力表，然后连接真空泵，开始抽真空。接好以后，这个真空泵的话开泵，确认这个真空泵的吸力有很大的吸力。接这个压力表的另外一端，接好以后，压力表这里开阀开完阀以后声音都不一样，让它抽个10分钟就 OK 了。现在利用抽真空的时间把这个内外机连接线接好。这个零线、火线、信号线的话现在没有线码，我们就对颜色。上面的话黑色接我们这个黑色，蓝色接我们这个蓝色，上面红色接我们的增色就 OK 了。拉一下很紧，然后的话把这线耳都压起来。格力公司的话，他们不压的话是罚1500块钱的。抽真空的话10分钟已经够了，我们就关压力表。现在就开始开这个大小管阀门，就是先开小管这压力的话就马上上来了，一定要开到底外面有些人玩套路的话，他给你开一点点，说是你血种不够，要给你加血种，空调的话也不良。我们的话给任何人做事不会那样子，用泡沫水试一下漏，看漏不漏，有漏的话马上处理一下，要不然的话血种会漏完的，漏完的话就麻烦了，又让人家主家的话花大钱。我们给任何人做事都是一样的，你看没有一点漏，就接得很 OK。现在的环境温度是21度，我们开机看一下制热效果怎么样。空调开制冷模式，开空调，空调一打开，由于白天的话这里显示的不明显，制冷16度。内机的话已经转了，封条的话已经飘起来了。我们去看一下房间里面的制热效果怎么样。开制冷模式运行10分钟了，我们看一下房间的制热效果怎么样。有的人说我这是户外，其实的话这是室内环境温度达到26.9度，出风口的温度达到33.5度。我内机装阳台，外机的话装房间，制热效果还是杠杠的请各位广大粉丝帮忙评论一下，还有什么问题指导一下。